排除掉平顶站这件代志是莫名其妙，非常可恶。佮把杀戮共购这件代志取消，更可恶。转到这个奥内，奥内这个又把它取消，又跑到游艺场，更可恶。我咧讲。一件一件实在令人生气，都无讲的这个。就是太巧了，为什么全部都是跟高他们家的土地，或者是他们的监察人经营的事业有关？会不会太神奇、太巧合了？来，义大哥。今天，给那个彪哥祝福以外，心情好像沉淀一点看到这个又起伏起来又起伏起来。公众的利益公众的利益，真的让我们这些评论者不评论。咱讲真的，咱是对小孩无得交代吼，徛一只无得交代。我一定爱讲吼，你颜清标吼，你颜宽仁、颜立民吼，恁一贯恁爸仔囝恁的家教拢安尼，拢是说谎成性，拢乌白骗吼。我这恁安尼讲说谎，我现在一直无法度讲落吼。我讲你讲个做，恁出代志，恁就要搁骗老百姓。你讲恁有清楚是林家良无？迄阿川都已经甲你讲啊，吼！你看代志变啊，你才讲三个三十，已经造成啊，才甲你讲三个三十，你才讲哦，我有甲你清楚，迄做一个假冒又算计起来，你搁骗选民，吼，骗选民！你今仔日你要做火车头，你敢要叫人刷上百？刷一百，引起遐愤怒，这是一回事。你讲个送去交通部，你搁建议啊，刷一百，迄嘛好笑。迄根本吼，阮今仔日去甲新闻，阮早起啊，阮就拢知影，遐无可能要百寸高，无可能450公尺，吼，450公尺，就是种百寸高，在地人拢知影，迄是一种假议题，吼，假议题。迄就是讲你工作变动的时阵，去交通部咧审查的时阵，交通部会甲你叫你解释，提吼，啊，甚至可能提出意见，啊，刷一只有影无？吼，你用这吼、個、要去谈晒交通部。啊，是讲迄个即马即个二十五局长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二十五局长，互你甲你逼到，甲你送去了，吼、哦，哎，伊今仔日就公务员，伊也该做这個，唔知，我、哦、唔知，这個、根本是全部拢是假的。你讲你要后壁有去争取，即落在平顶站，啊，甲讲这火车头，哦，要刷起来遐，迄、嗯、完全是拢假意的，拢用乌白骗。你这吼、哦，你这北四头金光党的发源地吼，发源地吼、哦，啊，一只已经。北四头，刚才一条牛车路，即马路遐侪条啊，已经甲社会接触啊，吼，咱讲真个实在是拢已经是接触啊，凶个代志唔要阁发生啊，金光党个代志唔要阁发生啊，只要乌白片个代志唔要阁发生啊，吼，啊，选举即道吼，咱讲即个选民哦，你啊认识清楚，拄啊阁讲到迄个机场捷运，吼，迄个人叫我，迄只大愤慨，吼，甲大愤慨，迄条要来遮坐，来遮选人，咱大家。啊！清水啊，林静大都来到山来广告的时阵，你不管要去机场，要坐飞机，吼、哦、对无？啊，你要去迄、那个中清路迄条，要去要个市内迄边内底，你有对淡仔要读车要交通，还是要你要市内坐缆车呢？这拢真方便，够你够减一条机，哦，这是来会搁大炸锅，这讲着咧搁调解，咱讲讲会搁大声解，吼、嗯哦、对。这选民哦，你要认得清楚吼，你要认得清楚啊，迄条做台中港迄位吼，迄位吼。诶，上个游戏南海哦，游戏南，迄块地哦，迄块地哦，咱讲实在话，迄块地哦，你今仔日阿川，你实在是太小儿科了，不是什么游戏南海那一块地，那个太小儿科了，迄块地真正大有大问题，哦，无伊无去搞完迄个学校预定地，哦，现在这，迄个先处理嘛，啊后边咱讲这，你的套路就是安尼嘛，恁就是拢去买山坡地，哦，上介俗的，公保地啦，公保地上介俗的，哦，恁出到足低成本。然后您再讲，吼、哦、后壁来种捷边，吼、哦、然后再搁叫个好做捷运，搁甲恁引诱下去，吼、哦、让你们发大财，吼、哦、让你们发大财。你今仔日你迄个做镜头，你讲对迄个来讲，你在地人你会使有土地未？陈世新大哥甲讲，吼、哦、伊要来甲你讲，要甲你原因里面你地址，吼、哦、讲你倒一个土地内底，你有四十年以上或者拥有，你这是有做在地，你是后壁恁摕到职权，立委、议员职权，恁去买俗的土地，恁再要来变。哦，恁这边来变，这边来创，哦，什么？你这在地，你有土地，敢那人跟你欺负你土地是罪恶？有土地嘛，唔是罪恶，哦，有土地嘛是罪恶，是讲，阮的责任内底为着恁的利益，阮的责任无通坐船无去，这才有严重。哦，啊，过两天要投票啊，吼，过两天要投票啊，咱中义区哦，咱都要认清个清楚。哦，啊，你严格，你是贪得无厌哦，你甲母甲做啊，你搁伊里要创，啊，损害人民的利益。对吧？你良心何在？最后24小时，当然，非常非常关键了。那有连友他提醒新台湾加油，跟所有的观众朋友，尤其是公权力单位，他说在1218当天他是投票人，选务人员完全没有要我
脱下口罩核对身份证的照片，我心里一直觉得有一点不妥。刚刚看了节目《新台湾加油》，王瑞有提到怕中二选区有人会去收集身份证冒名投票，我就是担心现在戴口罩的状况，如果不认真核对身份，真的怕冒名投票会影响到选举结果。的确哦。因为在明天选举活动结束了，在后天即将进行投票了，玉成老师，这当然是啊，跟属于选务人员，还有我们之前讨论呢，监察人啊的重要性。为什么呢？选务人员可能会有所疏忽，但是呢，这选务人员的疏忽是基于什么？防疫嘛，哦，要维持社交距离嘛。但是当防疫人员疏忽的时候，谁及时提出纠正？这不就是投开票所里面的监察员吗？其实我觉得民众也要互相提醒啦，因为监察员基本上现在有些呢这个疏漏之处嘛，没有办法完全补足嘛。但是去投票的民众如果有发生这样的情形，比如说有人戴口罩没有辨识，可以及时反映给投开票所的主任委员，这个就可以获得呢纠正，因为这是大家的选举，我们都不希望有选举舞弊的发生。这对任何一个候选人来讲，不论是林静怡或是严清标先生，还有另外三位候选人来讲，都是不公平的。最后就有一个补充，也是要爆料啊，我刚才接获到朋友告诉我，明天晚上呢，这个选举之夜了，国民党的这个造势场呢，是哪些人参加吗？除了在地的这些立委，包含江启臣、杨琼英、许淑华、高金素梅致辞、严立敏致辞外，没有所有的国民党的大咖了。主持人是谁？主持人就是谢龙介跟杨琼英。所以这验证刚才黄进平议员所说的，严家是吃了秤砣铁了心了，做自己的选战。你觉得这一场台中第二选区的补选呢，是国家机器在迫害严宽恒，还是严宽恒在迫害国家机器呢？中二选区在最后这两天的发展，有没有可能会呈现有逆转、翻转的情形？